弟兄姐妹主内平安，平安，平安吗？平安。感谢主，又到了敬拜神的日子，不知道大家带着一颗怎样的心来到神的面前呢？我相信每个人在这一周当中都发生不同的事情，有的让我们开心，有的让我们灰心，但是来到神的面前都愿将我们这种复杂的心情交托在神的面前，以祷告的心来到神的面前向神献上，阿们。因为神他作为我们生命的主人和生活的主人，他为我们开路一切，因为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在属灵的呼吸上能向神寻求，向神仰望。因为祷告是我们属灵的呼吸，若没有祷告，看似我们活得很好，但是我们属灵的状态是沉闷的，是死亡的。神愿着来到神的面前来唤醒我们这疲乏困倦的灵。因着疫情的原因，导致我们真的是一点一点看着环境，不知不觉的有很多的压抑的心情，也不知不觉会远离上帝。但今天虽然看见有生疏的面孔，愿我们有一颗同心合意的祷告的心，也愿神为我们预备更多的属灵的生命送到来到我们中间，阿们。要么以来祷告的心来到神的面前，一起为上今天的祷告，也为我们个人能够在神的面前得到恩典来同心合意的祷告。让我们一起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还是感谢赞美你，主耶稣啊，今天又是一个主日来到神你的面前，我也相信今天是耶和华所定的日子，愿我们来到神你面前，我相信每个人都有一颗渴慕的心，有一颗渴慕的心和追求的心来到神你的面前。主耶稣啊，求神你来看顾，你来洁净我们言语行为心思意念的过犯，在这一周当中使我们灰心的、软弱的、没有盼望的，也是我们能够来到神你面前再一次的得到恢复，也能够靠主刚强，以神的话语充满力量，面对我们生活当中的歌利亚，愿我们靠主得胜，因为不是我们自己在做，是神在做。愿我们有一颗将生命和生活的主权交托给神，求神你在前引领我们，为我们开道路。愿我们一起同心合意的祷告，来到神你的面前，震动你的宝座，摇动你的手，为我们成就我们每个人在神你所面前所献上的祷告。求神你的怜悯，侧耳听，与我们同在，安静我们的心。借着祷告，愿我们每个人都能够大大的被圣灵充满，让我们能够以口唱心和的来赞美主，感谢赞美你。求神你掌完全，举手为祷告的话，奉耶稣的名祷告。阿们。让我们以祷告的心来唱，我们一起祷告吧。祷告吧，来到主跟前，举起跪拜，他是怜悯的主，我们向着天举起双手，求你打开天上门，叫丰沛的恩雨滋润
身上，阿们，神的福音，神的爱永远不吝惜，使我们 不吝啬，让我们来到神的面前寻求神。神说你亲近我，我就必亲近你们，阿们。愿我们来到神的面前，把自己的想法，自己不能做的事情都交托给神，求神与我们同在，阿们。求主医治我们，也医治这地，愿我们脚所踏之地都成为圣地，阿们。这里宝座在这里，渴慕你，我们切切寻求你，愿你旨意成全，愿你荣耀彰显。
心肠，披星归乡里，我们披麻忙回，悲哀哭泣，我们撕裂心肠，披星归乡里，我们披麻神的面前，祈求神使我们能够披麻蒙灰，悲哀哭泣的来悔改。主耶稣啊，求神你来怜悯，你来洁净，用你的话语来充满我们，使我们能够在义上得以活出神的荣耀，来见证你的名。主耶稣啊，求神你看顾，也祝福今天的敬拜，保守我们。